嗨，哲轩，看到这个影片，你应该已经开刀结束。那你不在这段时间，我们会在球场上好好努力。那也希望你复健顺利，赶快回来，等你哦。哎，哲轩，祝你开刀完之后的复健顺利，我们会等你回来，加油。嗨，哲轩，祝你早日康复啊！等你回来，我们一起吃宵夜。哎，哲轩学长，加油哦，赶快回来哦，快点哦，快点哦，加油。当然开刀是不会说很辛苦，辛苦是在你开完刀之后，因为你凹角度很痛苦，然后你又必须忍受，因为你想回到球场上，所以就是希望你在这个过程中就是可以努力，然后撑过辛苦的过程中的时候，有时候如果你要换一个想法，但是我会回想到家人，你就会觉得辛苦归辛苦，但是你当你做完之后，你就觉得又是一个很不一样的一天，所以也祝福你在开刀顺利，然后也可以赶快回到球场上，然后我们都会等你回来。亲爱的哲轩，祝你早日康复，然后在那个开刀的日子，然后好好休息，然后我们在球场等你，然后不用担心，外野我们会一起努力。等你回来，球队需要你，爱你啊，爱你啊。哲轩，祝你早日康复，等你回来我一定跟。嗨，哲轩，祝你早日康复，等你回来继续带领我们，等你哦。哲轩，复健加油哦，我们等你回来。祝你早日康复，然后尽快回到球场，等你哦。哲轩，然后今天已经开完刀了，那接下来也祝福你顺利的赶快回来球场，我们一直都在球场等你。哲轩加油，早日康复，好不？哲轩学长，谢谢你的拼劲，然后让我们可以有这么好的气势，然后我们会延续下去。希望你在开刀期间可以放心，我们会更努力、更认真的去拼每一场球赛。然后祝你开刀顺利，早日康复，我们都在球场等你回来。那你可能就会还蛮欢乐，这样突然说要跟你说一些比较正经的话，可能比较说不出来，这样就是希望你复健能够顺利了，然后还是希望你能尽快的我知道虽然复健可能没那么快啦，但是还是希望你能够熬过去，然后一起回来场上跟我们一起拼，就是跟我们一起比赛这样子。对，希望你手术顺利，然后我们等你回来复健加油。天，手术一定很顺利的，祝你早日康复，我们等你回来哦。队长，希望你手术跟复健都可以顺利，你在场上那种拼劲的精神，致力的为球队守下那一球，真心希望你可以赶快回来球上跟我们一起拼战。哲轩，祝你开刀一切都顺利，然后尽快回到球场跟我们一起为球队拿下美好的胜利，然后复健过程一定很辛苦，希望你咬住，然后往好的地方想，一切都会很顺利的，一起加油，加油。Hey, Jashan, hope surgery goes well, and I hope you have a speedy recovery. Look forward to seeing you soon, buddy. 加油 baby. Then I wish you a speedy recovery.You play the game extremely hard. You'll be missed. Get well soon, bud. Mr. Lin, I hope your surgery tomorrow is going well, so best recovery. 哲轩加油！哲轩，预祝你开刀及复健一切都能顺利，然后尽早回到球队，回到球场，和我们一起打拼，等你回来哦，加油！哲轩，祝你复健顺利，早日回来。OK， 等你哦。我其实蛮难过，因为你一直以来在外野对我来说是一个蛮重要的支柱，我在紧张我在害怕的时候，我去询问你，我多多少少会有一些那种自信跟正能量，希望你可以早日康复，问题我还要再打电话给你，半夜或是一大早我就打给你，看你好不好。 OK， 接下来复健会很辛苦，然后我觉得相信你应该可以熬得住的，然后希望我们可以等你回来，然后一直在球场继续拼命。首先希望你开刀一切能够顺利，那开刀后见一切都能够按照进度，那
早日归队。队长，虽然发生这个事情是我们最不愿意面对的、遇到的，那希望在开道的这段时间，你能够安心的养伤，然后我们在球队会全力以赴，然后会带着你的心，我们一起努力，然后等你回来，这样祝你早日康复。首先就是祝福你能够在开刀后面的复健之路能够顺利，那再就是复健的时候还是要记得对棒球的热忱还有对自己的照顾，也不要操之过急，我们会等你回来